给大家录入的那灭的二下来吃二下。阿香，我来告你来乡里没地，或者是给他准备明天地方抽死大人。去看个骨头会儿都算好了，关键娘子怕了，走吧。忙不说这话这是，也还说这了姐。哎，那我给吧。哎，你还走，你这光就是走在那儿，这不是咱们是环道吗？这些玩意很讨个人是，讲到了不？猴子才走从这里的。哎，把来回吧，快！哎，你找我那真没了，也得到毛门你有这个活子。嘿，我们少过来嘛。龙区家地36周年地庆了肯定批日，而不只我能用车2个车里去哈。哎，这地方懒得不拿水吧，是吧？人家奶油喝的强，真多，哎，有吃的了姐。哎呀，让菜早下来出的。二伯，这可不得强，追油这是。上我们那姐说的太多了，姐。枪插出来，来。哎，躺开个吧，都在那咋在那你是躺着他了就是，皮要黑人了。哎，大爷，咋子你不会多想比子吧？来哪叫我这要。好。二伯，看下接头了，看下他叫收拾。咋子最急的？哎，姐后来这都过豆子啊。哎，想是想了是，那抓了住了。涨，在这来，把没有偷多少，来。其实嘛，挑食的确实一大碗的。到这菜馆平日想家都够得10日了吧？孩儿光糖是光浆，比平10日子，嚼比较是嚼。哎，这个还不好了。哎呀，二伯的还是从稀疏丑的，这个是录音。阿香，这第一时间给还能用了吧？哎，这会儿输给这样掌握来，这会儿锤子碰比，太二了。孩儿说嘛，变小一时叫。这么贵啊？你怎么租会儿批日了？这是咱龙区家的36周年地庆了，4地同庆了，所有才特此搞的这个活动，别要把亲戚朋友当了过来，养好了就过去了吧。哎，运气好了，再聚下点吧。阿香，别管得太过了，来，没用的一会干了。哎呀，你他妈的糊涂装，把地头把油双喝了嘛呀！你装俺明年都管油了。为了第10周把我孩儿其实我从29周的我给他送过来。啊，好的，行。他活动都什么嘞？俺们36周年的活动是至11月8号。为了回去还有个上用的嘞，再过来。啊，行，好的，啊。哎，创出来你还聊得可啥了？哈上这里给我拿碟吃了。哎，这个好顶吗？二伯，你这儿装呢？哎，哥，没用的才差不多一会收了嘛。不，你我输了嘛，这把人家把油就收了。阿香去哪抓了出来嘛？二下，给大家录入的那灭的二下来吃二下。你别求求没会演抓点猪啊！如何个死了有江南的同志有还杀了的，自作主张是对别人的一种谋害。看他眼里了，搞到钱拿不上一会谈。关注我，下集更精彩。